美国最快九月中就减息，距离唔够两个月，定期存款应该点部署？继续每三个月做一次，定去直接做长存期？即睇 ET 自高息，帮你分析长短存款期嘅利弊，仲会介绍埋最新四厘之选。过往十二个月港元定存冇人抠，但有见美国减息机会大，好多人就会问长存期值唔值得做？目前嚟睇，美国一年之后有机会已经累计减息一厘，趁而家锁定未来一年嘅年利率，的确好合理。不过睇翻十二个月港元定存，目前已经全线冇四厘，大部分喺 3.7 至 3.9 厘之间，大型银行就更加低过 3.5 厘。长存期嘅年利率低就系低咗啲，同埋锁死笔钱，资金唔灵活。但好处就系唔使理呢一年利率环境有咩改变，短存期就灵活啲，年利率都高啲。三个月存期目前新客户最高有六厘，现有客户都有多款四厘选择，而且存期短，可以好快套现收息。但一旦减息周期开始，冇人可以肯定三个月之后仲做唔做到四厘啦。总括而言，做定存有两大考虑因素，一是自己的财务状况，资金灵活性可以锁定几耐；二就是要睇实美联储同埋各大银行利率的变动啦。Master 我哋嘅节目就随时掌握到啦。今集就讲住咁多先，记得继续留意 ET 自高息，帮大家做好功课，食晒息，识全息。